位观众好，欢迎收看优视焦点新闻，我是周文。首先来看一下今天的头条 ，H1B 申请爆满，史上中签最难。美国公民及移民服务局 USCIS 七日宣布，2016财政年度的 H1B 工作签证申请额满。从一日开放收件后，短短五个工作日，65000个常规名额和20000个发给拥有美国硕士及以上学历的名额已经全数用完。另据专攻移民研究的华府智库移民政策学会表示，今年的 H1B 签证抽签很有可能是史上最难。今年植物授粉时间交叠，花粉过敏者要小心。由于今年东部和中部普遍气温偏低，多种植物授粉时间被推迟至今。有专家表示，今年由于很多植物的授粉时间交叠在一起，所以花粉传播将十分严重。未来数周，许多地区可能满布黄绿雾，花粉过敏者最好对即将到来的花粉爆炸做好准备。全美逾200所大学设食物银行，协助贫困生。许多大学生在学费不断高涨下，无力支持大学生活开销，因此近年有越来越多的大学与当地食物银行 Food Pantry 合作，以协助低收入学生渡过难关。可让低收入户免费领取杂货和基本补给品的食物银行，自2007年经济衰退开始后，陆续在校园出现。目前全美已有逾200所大学设立食物银行。圣荷西补选市议员欧罗兹可领先，接替朱杆生转任加州众议员后席位的圣荷西第四选区市议员特别选举，7日晚间开票，参加这次特别选举者高达10人。至8日上午已完成86%的点票，欧罗兹可得票1855张，暂时领先，得票率超过22%。圣塔克拉拉县选务处说，7日选举如无人得到一半以上选票，将由票数最高前2名于6月进行决选。将与欧罗兹可竞争的可能人选分别是越南裔律师迪南和越南裔记者阮梦。两人现在的得票率分别为18.99%和18.91%，十分接近。湾区单车共用将大增7000辆。旧金山湾区效法众多大城市，引进自行车共用系统。从圣荷西到旧金山，共有5个城市加入湾区单车共用 （Bay Area Bike Share 计划）。2013年8月实施以来，广受好评。湾区交通运输委员会正考虑，2017年以前为目前700辆自行车的计划再添7000辆，并将首次延伸到东湾。感谢您收看优视焦点新闻。